欢迎收看老挝新闻，今天是2025年10月6日星期一，佛历11月上14，万象多云，25到33摄氏度。今天的主要内容有最新外汇报价、股市收盘行情、黄金市场报价、万象燃油价格以及老挝时事要闻。首先来关注外汇，根据老挝外贸银行最新公布的今日外汇价格，美元的银行买入价为21511基普。较上一个交易日上涨4基普，涨幅 0.02%。泰铢的银行买入价为663.45基普，较上一个交易日上涨 1.41基普，涨幅 0.21%。人民币的银行买入价为3006基普，较上一个交易日下跌3基普，跌幅 0.1%。再来关注股市行情，根据老挝证券交易所最新收盘报告显示，上周五老交所综合指数收于 1421.35 点，较上一个交易日上涨 5.36 点，涨幅 0.38%。开盘 1417.73 点，最高 1422.23 点，最低 1369.97 点。成交量120万8700股，成交金额5亿6203万基普。成交量最高的股票是中老证券，收盘价135基普，交易量94万6400股，其次是外贸银行和马哈腾。成交额最高的股票是外贸银行，收盘价1740基普，交易额3亿4838万4000基普，其次是中老证券和萨万尼。接着关注黄金价格，根据老挝 PV 黄金最新公布的价格，重量为1铢的黄金金条，每根售价是4222万基普，较上一次报价上涨52万基普，涨幅 1.25%。然后关注今天的万象油价，今天万象10个加油站执行10月1日老挝工贸部公布的燃油价格，柴油每升19880基普，普通汽油每升23780基普，95号汽油每升28360基普。接下来一起关注时事要闻。一、老挝与古巴继续深化双边合作关系。应古巴外交部长布鲁诺·罗德里戈斯·帕里利亚的邀请，外交部长通沙万峰威汉于10月2日至3日率团正式访问古巴。双方在哈尔纳举行正式会谈，高度评价了两国在政治上处于卓越水平的战略友好关系，并肯定了双方在经济、公共卫生、教育、体育、农业等领域的合作成就。双方同意继续鼓励相关部门密切合作，以实现实际成果，并承诺在国际和地区事务中相互支持。通沙万峰威汉部长对古巴一直以来的宝贵支持表示衷心感谢，并重申老挝将一如既往地维护和深化两国关系。古巴外长也对此次访问表示热烈欢迎，认为此访将进一步加强两国人民的友好与合作。二、万象省教育厅在老挝产品展上展示数字化管理系统。万象省教育厅在2025年老挝产品展览会上，重点展示了由本省教育人员自主开发的教育体育工作数字化转型成果，包括现代化学校管理系统和现代化办公管理系统。主题为复苏经济，推广老挝产品，走向国际的展览会于10月3日在万象开幕，总理宋塞西潘敦等高层出席。此次展会已是第11届，旨在推广老挝制造产品，助力经济发展。万象省教育厅的展出的现代化学校管理系统用于管理学生信息、成绩、教师数据、课程安排和家长沟通，以减轻负担，提高效率。现代化办公管理系统用于管理员工、工作时间、报告、规划和会议等，以提高速度，减少错误。为期8天的展会吸引了来自全国17省市的160家公司和来自泰国、越南、中国3个邻国的展商，商品总价值超160亿基普。三、老挝发布教育宣传片，推动教育观念转变。在第31个老挝国家教师节前夕，教育体育部于10月3日推出了前2部国家教育宣传片，旨在转变全国人民的教育观念。该项目获得了澳大利亚政府通过老挝澳大利亚教育合作计划的援助。教育体育部副部长达拉湾吉蒂潘表示，宣传片旨在应对学生辍学率和入学率下降的问题，强调教育的重要性。澳大利亚驻老挝副大使贝尼塔·萨莫维尔指出，澳方的支持不仅限于提升教学质量，
更在于转变教育价值观念，确保所有老挝儿童获得优质教育。该宣传片通过4个真实故事，旨在激励学生向家长保证教育的终身价值，并赞扬教师的贡献。达拉湾副部长强调，此次宣传是转变教育价值观念的里程碑，提升了教师的作用，并重申教育是人力资源开发的核心和国家发展的基础。4. 总理府部长赴万象省督导洪灾应对工作。10月2日，总理府部长波孔纳马玉率领代表团赴万象省勐丰县督导洪灾应对工作，并分发救灾物资。此次洪灾是因台风带来的强降雨导致南丽水电站水位超警，被迫泄洪所致。灾情报告显示，万象省3个县共25个村庄受灾，房屋、农田、旅游设施和基础设施受到破坏。波孔纳马温部长指示，要求省领导和相关部门必须迅速及时提供紧急援助，并全面覆盖受灾民众，尽快恢复基础设施和农田，确保道路不中断。同时要求南丽水电站改进水库管理，确保防溃坝和防下游洪灾两方面的安全。部长一行随后实地视察灾区，并捐赠了衣物和生活用品。最后，部长代表中央向万象省防灾减灾委员会移交了总价值 3.54 亿吉普的救灾资金和物资。5. 老挝文化周在越南河内开幕。近日，老挝与越南文化部门在越南河内共同举办了老挝文化周。老挝文化与旅游部副部长达拉尼蓬马冯萨和越南文化、体育与旅游部副部长何英放等出席了开幕式。老挝艺术团表演了富有民族特色的舞蹈歌曲和乐器演奏，旨在展示老挝优秀的传统文化，并歌颂老越两国之间特殊而深厚的友谊和全面的合作。达拉尼蓬马冯萨副部长指出，此次活动对深化两国友谊具有重要意义。何英放副部长祝贺活动成功举办，并祝愿两国友谊长久坚固。老挝艺术团在河内演出后，还将前往清化省继续表演。6. 2025年国际咖啡与茶节在琅勃拉邦盛大举行。2025年国际咖啡与茶节于10月3日至5日在老挝世界遗产城市琅勃拉邦举行。老挝农业与环境部副部长詹塔空布阿拉潘等官员出席。本次是琅勃拉邦的第3届咖啡与茶节，以茶与咖啡为更美好生活，促进合作，共创可持续未来为主题。活动共有40个展位参展，展示了来自全国各地的优质咖啡和茶叶。活动由老挝农业与环境部种植司主办，得到了欧盟和法国开发署的资助。该项目旨在帮助老挝3000多户家庭建立咖啡和茶价值链，提高气候变化适应能力。在开幕式上，与会者共同为咖啡树和茶树浇水，标志着活动正式启动。现场还举办了老挝青年茶艺和咖啡冲泡比赛，并邀请嘉宾参观品尝，体验琅勃拉邦的生活方式。7. 占巴塞与深圳探讨“一带一路”美丽与健康产业合作。10月3日，老挝占巴塞省与中国深圳市美容行业发展促进会在孔县举办研讨会，主题为“一带一路”美丽与健康产业发展路径。深圳代表团主席表示，此访旨在积极响应“一带一路”倡议，探索深圳与占巴塞在美丽与健康产业及自然康养领域的合作机遇。主要目标包括了解占巴塞在文化旅游投资、公共卫生等领域的政策和需求，结合深圳的技术经验与占巴塞的自然生态资源，探讨在康养基地建设、人才培养、特色旅游产品开发等方面的合作。计划在占巴塞设立深圳市美容与健康产业境外会员活动服务中心，作为长期合作的实体基础。占巴塞省各部门介绍了旅游现状、医疗合作及投资环境。深圳代表团则介绍了本市美容产业的发展和合作方式。会议以多家中国企业签署商业合作协议告终。8. 第7届万象市市长杯跆拳道赛开幕。第7届万象市市长杯跆拳道锦标赛于10月4日在老挝日本武术中心正式开幕。万象市副市长西里拉通新通鹏等高层出席。老挝国家跆拳道联合会秘书长詹塔约潘亚希拉博士表示，此次比赛旨在为年底在泰国举行的第32届东南亚运动会选拔国家队队员。本次比赛吸引了全国26个俱乐部的450多名运动员参赛。比赛为期2天，将角逐125个项目。
涵盖器械类、品饰类和竞技类，并设有多年龄组别。优胜者将获得奖牌、最佳运动员奖杯和团体总冠军奖杯。以上就是今天的老挝新闻，欢迎点赞、评论和订阅，我们明天见。